山顶的风景好漂亮啊！那我们现在走过去，藏王的地藏尊。那这个藏王温泉啊，有1900年的历史了。丹爷举落，吃完之后完全对这个举落改观。お腹を空かせた声というのは耳が良くなる。上にこのように音を出すと集まってくるわけじゃ。大家好，我是北海道女婿 Jerry， 我现在所在的位置就在东北的山形县，这是受到山形县政府的邀请来到这个山形县做一个3天2夜的观光宣传。那我的第一站就来到了藏王的这个缆车站哦。现在这个时间呢，刚好是藏王这边呢枫叶最漂亮的时候，所以我们要坐缆车上去看这个枫叶咯。 Let's go。藏王 Ropeway 在冬天最有名就是树冰，然后大家冬天也可以来这边滑雪。今天因为天气非常的好，我们直接到了山顶哦。那网速是3500块日币。今年藏王的树冰是从12月24号开始到来年的2月27号，我真的非常想来看藏王的树冰。先来到了树冰高原 Aki 哦，现在的气温只有3度，但我是觉得不冷啊。哇，这边的藏王的枫叶非常的漂亮，坐缆车这样鸟看下去，景色真的非常的棒。然后前面这些树啊，在冬天的时候就会结成藏王的树冰哦。哇，我们已经到了山顶了，气温是-1度啊，所以这些树啊都开始结霜了，结冰了。山顶的风景好漂亮啊！那我们现在走过去，藏王的地藏尊，敲个开运钟。哇，这个藏王的山顶，天气景色都非常的棒。哇，咱们在山顶，景色非常的辽阔，可以看到非常的远，超级美的。然后这边是一个恋人的圣地。哇，真的非常推荐大家来藏王坐这个缆车，山顶的风景非常的漂亮。那我现在过去一个1000年的藏王温泉泡汤咯。来到藏王这边一定要来泡它这个藏王的大露天风吕。然后这边入场的料金大人是700块日币哦。那这个藏王温泉啊，有1900年的历史了。这边藏王温泉是禁止摄影的，但是呢，这次受到山西政府的邀请哦，然后特别让我们摄影的。
后进来这边有分男汤跟女汤哦，不是混浴哦，那看起来就非常的有历史感。果然是开汤1900年的哦。等下进来鞋子要放在这边，那我们就进去看一下这个藏王露天温泉长什么样子。然后这边是女生的汤哦，让大家看一下。藏王大露天浴池为山形县最大的露天浴池，其特征是乳白色的热水和硫磺的气味，据说对刀伤、火伤、妇女病都有很好的疗效。秋天入浴时还可以欣赏到满山遍野的枫红哦。这个温泉水看过去清清的，然后现在刚好是秋天啊，所以看过去整个都是枫叶，景色真的非常的棒哦。这边是女生的，哇，我现在泡在藏王温泉里面了。然后这边的温泉是属于这个硫磺泉，那你身上如果佩戴一些项链或是手表啊，一些金属的材质一定要这个脱下来哦。然后上面这边有两个池子，比较上面那个池子的温度比较高，然后下面这个温度差不多又是39度，哇，好舒服啊。Est-ce que tu nous vois? C'est difficile à dire la vie sans toi. Est-ce que tu y crois? Je ne sais pas écrire ce manque de toi. Un coin tranquille, peut-être une île.Vie indocile, la nuit défile dans mon exil, un coin tranquille.回到山形县藏王这边泡汤，真是人生一大享受。那我已经泡完藏王温泉了，全身都是藏王温泉的味道哦，景色真的非常的漂亮啊。那这个藏王温泉很可惜的啊，冬季啊下雪的时候，从11月底开始到4月是没有营业的哦，所以冬天不要跑来泡汤哦。泡完温泉肚子饿了，然后买这边有名的名物稻花饼，一买里面有3颗哦，我买个3枚480块日币，等一下在温泉街上吃。包装的蛮漂亮的，哇，在这个温泉街旁边的溪啊，完全是温泉，一直在冒烟。现在走在藏王的温泉街上面哦，那蛮多温泉饭店的，然后地上是铺这个石子路，真的非常有日本风。哦，这边还有一个下汤共同浴场，这边还可以让你用手摸一下温泉。哦，全都是硫磺泉，然后这一个浴场，只要这边投钱200块日币就可以了。这边的水锅盖都是冒着温泉的烟，然后这边是他藏王源泉的地方哦，源源不绝的藏王温泉就在这边。哇，那整个味道硫磺味很重。这边有说藏王温泉是强酸性的硫磺泉，然后也有美肌的效果，所以呢也可以叫它是美人汤。然后再吃藏王这边名物稻花饼，然后外皮是用这个糯米做的，然后中间有包红豆，蛮好吃的。
看到这个呢，这个是东北传统的口 K 西，然后每一个地方啊脸都不一样哦，然后这个都是师傅啊用这个笔去画的哦，每个脸都不太一样。下面这个口 K 西又超级大的，又很小的，这个好可爱。中餐三行县政府的人员带我们吃这一家名店，叫做丹野菊络，很特别哦。这个正餐是吃菊络，然后这一家店哦，全部的菜色都是用菊络做的哦。看这个是用南瓜菊络做的，连这个螺啊里面都有掺一些菊络的一些原物料，蛮特别的。然后他店主当初开这个餐厅，就是因为让大家就是吃到这些菊络的材料，让自己的这个身体更加健康。那我就来吃看看啦。这一道是南瓜菊络，一定要来吃。そうですね。これね、エビ食べられなかったも大丈夫。こんにゃくだけですので。哎，这个吃起来口感很清爽，然后它有做一些调味啊，比我想象中好吃非常的多，而且吃起来非常的健康哦，对身体也没有负担。然后这边很特别哦，还有菊络生鱼片，特别哦，我看全世界只有这边有菊络生鱼片可以吃。哇塞，吃起来非常的 Q， 然后呢有一点点淡淡的这个鱼的味道，然后还有这个 AB 虾子的料理，然后用这个挤出来。来来，我要吃生鱼片啊！你看不出这个也到吧？薬味的淡淡虾子的味道。哦，然后这个也是菊络，然后这个黄黄的，就是一半菊络，一半是乌尼，非常值得一来的餐厅呢。来，这一道菜是干贝煮菊络。これがね蒸し物になります。これにちょっとエビが。口感做的跟这个北海道的干贝很像，然后一条一条的有这个干贝煮的这个条状，也是用这个菊络做的。炸过之后啊，口感我觉得有70%跟干贝蛮像的。菊络怀石料理完食了。这个观光局安排这一餐的时候，我心想说菊络好吃吗？但是我吃完之后，完全对这个菊络改观了。然后这边菊络套餐今天是9道菜，日币只要2970，非常建议大家来吃哦。这一家在这个三行县的上山市哦，上山采药那个上山哦，来吃一定会颠覆你对菊络的这个想法哦跟看法哦。皆々こんにちは。わしは山形愛の武将隊直江山城の神兼次であるよろしくさんじゃ。ありがとうさんじゃ。そして上杉家の家臣でござる、水原日立之助近則じゃ。よろしくお頼み申す。あじゃはー、はい、神道とおじいちゃん。今日はわしらがこの上杉神社周辺を皆と共に案内してまいる。おすすめの場所、良いところ、ベストスポットを案内してまいる所存じゃ。わしらについてまいるがよい。出陣。おさて、まずここ赤いのれんの美味しそうな色合い、ここが紅花庵と申して、米沢のおすすめの食、ラーメンを食べることができるんじゃな。右手側にござるのが松ヶ崎神社と申す。さあ、こちら松ヶ崎神社と申すんじゃが、6人の人が神様として祀られておる。その中の一人がこちらの直江山城の神兼次の神である。せっかくだから中にちょっと入ってみんか。この神社に入る際のルール、先ほど旦那が申したように真ん中は神様の通り道だから歩かないように。そしてここ鳥居というものがある。これは神様の領域に入るための門なんじゃ。那我们要参观这个是米泽藩初代的藩主哦，上山景圣宫，来参观他的神社。さて、これよりは一つ目の神社で参拝を行ってまいる。広本では参拝にさまざまな作法があるが、我ら武将隊の作法で参りたいと思うておる。ぜひご覧くだされ。
でのここにコンコンと称えられたお堀の水があるわけなんだが、中を覗いてみよう。我们看到这护城河里面很多的鲤鱼。黒いもの、赤いもの、白いもの、各种颜色的。いろんな種類の鯉が泳いでるわけなんだな。この鯉なんじゃが、実はここ米沢では見るだけではないんじゃ。他们其实在这边会吃鲤鱼，在米泽不是只是观赏用，还会吃。鯉はお腹を空かせた鯉というのは耳が良くなる。上にこのように音を出すと集まってくるわけじゃ。因为它肚子耳朵就比较灵敏，它一拍它就会集合过来了。頭をちょこんと出して、口をパクパク開けとる。早う餌をくれと。でこの鯉の餌なんかもの、実はすぐそこのあの場所で一つ100円で売っており。然后那边有在卖鱼。餌やり体験ができる。さじゃ。さ武田信玄公という戦国きっての武将が、その武将と何度も戦っておって、ずっと敵同士の間柄だったんだけども。接下来我们来到山形县米泽市来参观上山神社。上山神社是一座把战国名将上山千信作为神明供奉的神社。上山千信号称日本战国时代最强武士。另外，松崎神社侍奉上山阴山。阴山以名言“万事为则成，不为则不成”著称。松崎神社是上山神社境外的小神社，位于上山神社附近，请务必一并参拜哦。さあここから神社の本殿に入ってまいる。階段ゆえに足元気をつけて登ってくださいそれでわしら武将スタイルはなかなかの重々しくやるからそのスタイルで一緒に参ろう。動きをわしらの動きを一緒に真似してもらってやってみよう。やばこれはこのような形でやってまいるが、どうじゃ、何も願うことなかったじゃろう今。ルールの作法通りにやってしまうとの、ああ何を願ったっけなと思うもんなんじゃが、もし心残りがあれば、さまざまな地域に他にも神社ござるから、そちらでも手を合わせてください。以上が参拝であった。協力ありがとうさんじゃ。鉴于米泽城本丸遗址上的上山神社奉祀的正是这位鼎鼎大名的武士。据称能护佑、开运、招福，心愿实现，学业进步及生意兴隆，是一个能量景点。来場方々よう集まってくれた。これよりは山形愛の武将隊がお相手つかまつる。それがしは上杉家筆頭家老、直江山城の神兼次である。そして。上杉家家臣水原日立之助近典にござる。我们看完了这个表演之后啊，马上送上热腾腾的米泽牛コロッケ。里面有马铃薯，然后掺着这个哦，我看有没有蜻蜓都跑来吃了，太好吃了。而且蛮大一块的。这里好吃吗？好吃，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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据称是全军晋级时的暗号旗帜，一路上头上带有爱字样甲胄的日本武士为上山千信的近侍直江兼续。直江兼续是以文武双全及聪明才智著称的武士，头盔上的爱字，爱民的爱，仁爱的爱，怀着爱心
怜悯子民是他的施政宗旨。再见，再见，再见，拜拜，拜拜，拜。那我们今天最后一站来到了Takahana Winery， 然后这一个葡萄酒工厂呢，在山形县非常的有名哦，所以我们要进去喝几杯葡萄酒。这是我第一次来到山形县哦，原来山形县也有在酿这个葡萄酒。这个酒厂啊，是山形县内最大的这个葡萄酒厂。它的产量呢，他说是在东日本也是第一名的。那这边呢，就是比较有年代的，就是有年份的啦葡萄酒。日本人取这些名字都蛮厉害的，我妻重情，然后有一些地酒，比如说像这个欧苏苏妹的地酒哦，是这边人气第一名的地酒。然后有卖一些这个年份比较短的，就是属于比较甜的酒。卖店还蛮宽敞的，然后有卖当地的一些欧米亚给。那他们最推荐的就是这一个米泽牛干燥食肉制品哦，类似这种这个肉干的意思啊。酿的酒颜色蛮缤纷的，哦，这好特别哦，灌入的。然后这边有提供免费试饮哦，然后一个人要拿一杯，然后他建议呢，先是喝新口的白酒，然后接下来呢，然后再喝这个干口的。现场有四种口味，然后这个是新口的。其实喝起来蛮顺口的，其实有只是有一点点腥而已，然后有点微甜微甜的。那我来喝一下干口的。那我刚好喝这一款哦，我觉得我比较喜欢这一种比较干口的，好喝，适合最后一种哦，极干口的白酒。有点像喝 juice 的感觉，真的还有一点甜，有点像喝那种果汁酒，所以这边的酒啊，任君选择哦，看你喜欢喝新口或干口的都有。这边就是他那个来酿造这个葡萄酒的葡萄，很小一颗。他们直接摘了一颗葡萄让我吃看看，它有轻微甜甜的啦，没有到很甜。那里面籽蛮多的，看种的非常的整齐啊。今天呢是我第一辈子来到山形县，那今天整个逛下来啊，不管是山形县这些的这个自然风光，或者是这些人文哦，都让我非常的惊艳。那今天的行程呢，也是山形县的这些政府人员精心排出来了哈。大家如果下次来到山形县，可以按照今天的行程做安排哦。除了今天这一支影片之外哦，还有好几支山形县的影片哦，请大家持续关注我的频道，我是北海道女婿。我们下支影片见喽，拜拜。然后外皮是用这个糯米做的，然后外皮是用这个糯米做的。天下に敵と存ずる者はなし。嵐の中の知り役者、上杉の子の者、水原日立之助近くに参る、全員。ほら！いかなく今日も自由をもって打ち破ろう。すべては上杉家のために名を借りて、参る。